家里有人一到换季就鼻子过敏、半夜咳，有可能不是人的问题，有可能是空气出了问题。台湾又湿又闷，湿度一高，室内的尘螨、霉菌特别的容易滋长，刚好这些都是过敏源的主要来源，对小孩跟长辈都是一个影响。加上门窗关着，室内空气不流通，过敏源一直在室内，怎么清都清不完。全屋式除湿机可以根本解决这些问题，先把整个家的湿度压下来，让室内的尘螨跟霉菌不容易生长，再用净化箱的滤网过滤灰尘、PM2.5跟异味，搭配新风引进新鲜空气的功能，除湿、新风净化一次到位，等于帮家里呼吸道比较敏感的家人多一层保护。家里有过敏小孩、长辈的朋友，私讯我们免费帮你评估。